专案关键时刻，今天全球都在追杀一个人，就是他——诈骗帝王陈志。而这追杀的脚步、追杀的这一把刀，今天台湾也加入了。你看到今天台北地检署发的新闻稿，我们从来没有想到，现在我们的检警调会在全台有这么大动作。今天是把检警调人员从北到南，从南到北，全部都搜了一遍，就是针对你陈志而来。你看到今天包括了相关的公司等等，竟然收了47个处所，甚至拘提了25人，通知证人10人。他在里面除了把人给逮捕之外，特别针对于陈志的房地产，这房地产一看，哇，这下巴都掉下来了。他这一次扣押的不动产总共有18笔，包括和平大院房屋11户，车位48个。现在这个光是房屋的价格就有38亿元，加上他下面停的车子，加上他的银行账户等等，在这第一波里面已经扣得了陈志45亿元这么高额的金额，而这么高额的金额，这只是第一波，未来还会有陆续的搜捕行动。当川普把这个讯号一丢出来之后，每个国家都接到了，包括日本，包括韩国，包括了新加坡，包括了香港，也全部都把陈志的工作室，甚至他的所有财产都捞出来，甚至你看到的画面，通通都轰掉。在这个压力之下，每个国家都接到的情形之下，台湾压力山大。因为今天其他国家都在做，如果我不做，那是不是就完蛋呢？对，没错。事实上10月的时候，事实上美国川普的政府已经对陈志发起所谓全球通缉令，就无论你跑到什么地方，一定要追捕你。然后各国政府其实都已经有动起来，那我们台湾好像都没有动。但事实上，陈志来过台湾9次，对，那台湾也有住所，那台湾为什么没有动呢？终于在今天的时候，你看台北市的这个台北地方的检察署，然后指挥这个法务部调查局、台北这个调查处，还有内政部的警政署，也就是说，你刚才讲啊，检警调3个单位组成专案小组，然后我们已经把他该集团的什么洗钱的资金流向，还有相关的动产、不动产，都已经把它抓清楚了。所以今天第一个时间同步搜寻在台湾的所有的高级干部、成员、居所，还有台湾的这个几个公司等47处。然后抓了这个25名的干部，然后通知10名的这个证人到案，然后同时间查扣。我就讲，在台湾我就讲，陈志不愧是诈骗帝王哈，不愧是惊动川普的那个男人。你看查扣的东西，哇，洋洋洒洒，我们在台湾很少看到这样的查扣物。申请不动产18处，含和平大院11户，然后车位48个，然后依实价登录38亿。这个只是和平大院11户车位48。就38亿，对，然后还有什么吓死了，各式名车26辆，价值4亿，然后这个银行账户60个，余额2亿，然后合计扣了45亿，所以呢，完全扣下，陈志你看一出手45亿就把他扣住了，所以呢，事实上他真的是相当大咖，你看随便扣就是45亿的这样的状况，所以你会知道说，其实现在全世界在追杀他，那追杀他一个名称是什么？现在呢，香港也动起来。新加坡也动起来，甚至他所在地根据地的 KK 园区，照得到 KK 园区所在地这几天都炮声隆隆啊，砰砰砰，他的 KK 园区被炸得稀里糊涂的一个状况啊，所以你看整个被炸翻了。对，所以他的老巢目前为止也受到非常大的压力。所以呢，美国这一次他不，我跟他讲。川普在这次不是要求习近平你要给我打压芬太尼吗？对，毒品嘛，你看他就直接这个连诈骗我也要杀了之后，你看我连毒枭我也要杀，他们是抓了一个张志栋嘛，所以你看事实上现在美国对于所谓打诈。对于毒品来说，它是完全不会松手的一个状况。所以，施总，今天全球都已经接到川普的讯号之后，我们刚刚讲日本、韩国、新加坡、泰国、柬埔寨这些被点名的，全部都做了事情，结果。台湾当然压力非常大，台湾政府压力非常大，台湾的检察、警察、调查官、法务部压力更是大。对，今天我们真的从来没有想过，这一次在1天之内全部都击破的。你看嘛，今天是什么47个哦？你看有没有？台北市大安、信义、内湖，还有高雄市的刑大、小港分局等等，你看一共有47处，对，所以他抓那么多。我跟他讲，你看这个案，这是他们这个和平大院里面的房子，你看房子这么多，你看所有调查官这边收集资料，他今天这么多人。101的天旭公司办公室、尼尔公司、台湾太子公司、空壳公司，对，全部都在里面。
他每个都要去搜，尤其你刚刚讲和平道，这么大，对我要一个一个看的。对，没错。照为什么要这么久了这个时间呢？你看，我们是10月15号就已经主动分案，这为什么久？我觉得很多资料，事实上我们台湾要查的确有点困难，特别是涉及到海外的这个公司来台湾买的时候，我们很难知道它后面的这个金主是谁。我怀疑说这部分里面有美方提供部分资料。对。不过我觉得现在大家比较惊讶是什么？当然扣了11户的这个和平大院，我们也是非常跌破我们的眼镜，我们是贫穷限制了我们的想象，他随便一买就11户，好。但是现在更多男人呢，他可能看的是哇，他的车库啊，他的车库，你看，他车库里面有48个车位哈，对，然后里面有什么各式名车26辆，你看这个名车。保时捷啦、法拉利的、布加迪的、麦克拉伦、各式各样，劳斯莱斯一大堆哦，一共有26辆。对，然后它价值就是4.7亿啊，这个很多男生看都觉得哇，我一辈子要摸到一台车，开上一台车都已经很了不起了，他居然有那么多车，这个任君挑选。听说他不是还有一个仪式是他 IG， 他会在那边 IG 说，我今天要出去，我要开哪一辆车呢？所以呢。享受了这种人生的这种所谓最高的境界，就没想到，就是这一台车已经很吓人了。对，光是这一台，来我们看到布加迪的车，这一台，现在外面说一台要1亿元，对，落地价2亿元，对，落地来说，因为你还要贫穷真的限制我的想象。这个开出去是一台豪宅在路上行走，你可能碰到它，你再要离它远一点点啊。所以这个我跟你讲。不是说这台车，这每一台车都是名贵，都是有1000万以上的这个等级啊。虽然说他现在人不知道在哪里，但是他的大本营现在面临到最大的问题。这不是第一天哦，这已经轰了好几天了。结果今天他照样轰，而且轰的力道，我觉得比前几次还要大。对，这个是怎么样？每天都在炸。现在就是炸，你看炸，然后每一栋就一户，你看原本是这样，一栋就被炸掉。那炸了，你看这是陆续，这是 KK 园区。这个几乎已经被整个都毁了耶。对，如果我们以为的话，就以为说，这个该不会是中东的战区，还是这个乌克兰？没有，它是 KK 园区。我们现在看到荧幕的这个左边这一边，就是过去的样子。你看，诈骗园区都是一栋一栋，然后关了很多人在里面工作。对，现在不用说什么，完全把你夷为平地啊。然后现在这个过去那怎么办呢？现在很多人就开始跑啦。因为什么？你攻击这个诈骗园区，把它打掉，现在就很多人跑，因为现在他们诈骗园区也没有办法管了，所以很多人就开始跑了。我还要命啊！对，然后还有非常多印尼人也跑了，所以那事实上现在整个 KK 园区来说，除了建筑物被炸之后，里面过去抓到很多的这个在里面工作的人都完全跑了。好，那事实上除了 KK 园区被拔起来之后，还有什么？你有没有知道它有一个金贝娱乐？金贝娱乐事实上是在西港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赌场。说我们是对4家赌场，但是里面就包括金贝公司，金贝公司就是它。所以其实呢，是因为金贝公司的关系，我就说我要查扣4家，我不是针对你而来啊。为什么这样说？赵恒你知道吗？因为陈志跟柬埔寨高层也有关系，你不可能就直接说这样，他就说这个是因为跟诈骗有关啊。为什么要这样说？你看。我们记不记得川普老大爷他来这个东协访问的时候，他不是跟泰国、柬埔寨签了这个停战协定吗？你看，这就是他们在查扣那些赌场。你看很有意思的画面了。你看这是什么？这是柬埔寨的这个总理，这个洪马内，对，跟这个川普在签的时候，签得很开心，对不对？就在泰国总理硬是要插进来，你看他要把这个把它换掉，对，把它换掉的一个状况，他们就都想要换位置，要接近川普。所以为什么这样？你看两国都想要真的在偷换，两国都想要接近川普。对，那好，那接近川普来说嘛，怎样川普会开心？赵尔，不是你跟我靠得近很开心啊，你现在给我抓人啊！你把我解决掉，我的心头大患。陈志这样搞，你都没有抓他，那你怎么办？所以那回去之后扣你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牌照，就主要原因是这样。那我们台湾都知道，人家柬埔寨就是这样做，你台湾干什么？赶快动啊！好，所以我跟你讲，现在事实上还有包括说什么？还有包括说像很多港股里面也出现这样，香港对，当时川普有点名到香港，对，现在连香港他也都动了，对，他把陈志的东西也全部都斩掉了。对，事实上香港里有一个叫坤集团，那坤集团来说，为什么这样说呢？事实上原因是因为太子集团的陈志在坤集团的持股有55%，就变成他原本在香港挂牌，你看他当时在港交所挂牌的时候，这个坤集团有限公司都出来，对不对？对，就没想到现在呢，因为被爆出跟陈志有关，大家照那杯啊！你看最近一段时间，你看过去5天，它股价跌了大概30%，
跌了29.778%，就是30%，股价暴跌啊！才几天就跌了30%。对啊，当然暴，因为大家现在川普要打惩治，你当然吓死了。还什么多名高层跳船？对啊，我不干了，我先跑啊！那你看香港政府也不看太子集团2个关联公司盯牌，那惩治案陆续发酵，证监跟保监就是他们开始盯你这个公司嘛，对。好，那我就这样跟他讲。那为什么这个事情目前为止惩治人在哪里？大家不知道吗？你看中国就有一个帖子非常有意思哦。柬埔寨太子集团的总部办公室就在台北的这个北京的朝阳门大街的这个6号这样一个地方。而且之前说什么惩治，它就是公安部照的，对啊，它就是国安部照的、啊。它有这2个照，难怪它可以横行无阻。对啊，他就帮我们处理这种脏钱就好了。他跟官方关系也很好啊，所以我就说嘛，这一次的这个川普在剿灭，所以我想搞不好我们今天查扣了很多和平大院或者那些房子来说。也不是惩治的、搞不好那是哪些中国高官的黑钱啊，对不对？好，无论如何，的确我们目前为止必须要配合川普做这样的一个动作。好，那川普还有另外一个动作是什么？这一次他在这个川习会不是说，啊，你这个芬太尼的问题你要帮我解决啊，对不对？那么前一阵子不是美国逮捕了一个人吗？逮捕了一个就是王哥叫做叫张之洞，人家不是说哇他是什么绝命毒师版，他现在已经是怎么？国际毒枭，整个这个墨西哥啦、中南美啦，他是最大的一个毒枭，对不对？人家就追捕了他。那事实上，他现在的故事也慢慢流露出来了。为什么？实际上我跟他讲，张之洞原本是这样。如果你听他的故事啊，他过去是这个一个天才哦，然后他就读北京外国语言学校的西班牙语系，他是北大的外国语学院的西班牙语系。对，没错。他这样子，对不起，我不是以貌取人，我一度以为他只是一个毒枭，很单纯、很坏的人，结果他是北大的高材生。对，结果他是什么？他高中的时候还是数学天才。哎，事实上现在很多那种高学历可能都有涉及到这种，因为这个实在是获利太惊人。像台湾不是有一个台大高材生也涉入这种案件吗？好，那他是啊。他现在是这个美国要追捕，你看他就是这样，美国已经把他抓到，美国绝对要审判他。他是北大的天才。对，好，那因为什么？因为他涉嫌的金额是20亿人民币，但事实上那只是说他直接跟他相关，但是可能跟这个集团整个这个网络来说有好几千亿哈。那中国都是很多网友开始在起底啊，你看这是他的朋友，你看我找了一张这个所谓的这个张之洞的这个照片，他是正常人的时候的这个照片，然后他就说，你看关于我同事成为世界闻名大毒枭这件事，他就说他看到照片才说，原来他已经变成大毒枭了。这些很多人都觉得说原本看不出来，就而且你看他说什么，不少吃瓜群众评价他。这人就像是好莱坞片场里面跑出来的，从原本的学霸，变成国际大毒枭，我的天哪！对，好，那我们就讲，那他到底怎么一回事呢？事实上，你看，他主要是在2015、16年的时候，当时你看，这是有一个人讲的故事，他到墨西哥去。到墨西哥去的时候，他就碰到这个张之洞。那碰到张之洞的时候，他跟他做生意。他说琢磨了一阵子，为什么我不去当 narco 呢 ？narco 就是毒枭。他说我书读的比他们多，脑子比他们好，那比他们聪明，那比他们勤劳，中文比他们好，西班牙不会比他们差。那为什么干不过他们？所以他们就开始做这个毒枭的这个生意。那做毒枭都，他也很厉害啊！你看他2016年那时候，张之洞啊。约莫是在不到30岁，他就跟当时墨西哥2个最大的这个贩毒集团奇纳罗亚集团这个矮子古斯曼，还有这个 CJNG 的这个哈利斯科新生代建立关系，也就是说他跟2个集团建立关系，然后他们2个是死对头啊，但是我建立关系，他夹在中间，结果游刃有余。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知道墨西哥的集团都是卖成品嘛。那你又需要中国的原始材料在中国嘛，所以他为什么说我会中文？我可以跟中国买啊，我会西班牙，我也可以卖给你们。他说当一个中间者最好嘛，然后我同时又跟他们2个搞好关系，然后关系他就变成是供应链的核心嘛，供应链就是我供应给你原料，芬太尼的原料嘛，哈，然后就说什么他还主导他们的原料采购，还有制毒的指导工作，所以变成是他是王的嘛，哈，然后他娶了当地女子。获得公民资格，你知道这种墨西哥这种毒枭都会很看重血缘嘛，咱兄弟啊，咱这个我们是兄弟，所以工作就非常的顺利。那工作非常顺利，他也很厉害啊。你看，他之前还多次逃狱，因为什么？因为他被抓。你看2018年被抓，然后2017年被抓，然后2024年被抓，他每一次都能够越狱成功。所以我们之前不是有这个以前的矮子，这个很多西班牙毒枭不是也都能够逃狱吗？所以很多人就说，他也从这个西班牙毒枭里面学了非常多逃狱的这个状况。对，那最后被抓也是很厉害啊！你看为什么最后被抓很厉害？事实上，我觉得他还有当地政府在罩他。你看
在2024年的10月31号，他就被墨西哥抓了。被墨西哥抓的时候，结果没想到引渡嘛，要引渡回美国嘛，引渡没有，结果你看当地法官深夜开庭，准备明天要被引渡哦。开庭说什么？你原本收押，那我说把你改成软禁，差太多了吧？然后软禁之后，他马上软禁的第一个时间，他进入那个软禁的房间，你知道，他的脚踝的这个监视器，就是那种戴在我们脚上的那个监控器就失灵了。然后水子珊就透过预先挖了50公尺的地道，跑到隔壁犯罪集团的地盘就跑了。就这样有点类似那个刺激1995的剧情，就这样跑了，所以呢上演，然后跑了之后呢，然后这样他就跑到机场，然后登上一台私人飞机飞到古巴，然后他当时使用的是葡萄牙的护照，叫 Mendes， 就这样跑了。对，跑了之后呢，他到古巴又跑到俄罗斯，俄罗斯我们不是说过吗？俄罗斯惊你啊，你卖你不要来啦，对，死人的啦，他把你拘禁之后，然后把他遣返回古巴。古巴的时候，然后就古巴警方说啊，你持假护照，因为已经被康了嘛，对不对？然后后来不是又把他逮捕了之后，后来不是墨西哥就把他引渡到墨西哥来了吗？所以他过去我们刚刚讲，从2017、2018、2024到2024的10月30号都能够跑，这一次没有办法跑，对，因为他知道，如果你得罪这是川普要的人，要追杀人。你敢留川普要的人，真的会死定了，赶快交出去。所以你看，这个说就此就落网嘛，他的这个北大毒枭就这样被抓了。那你看为什么？因为他涉及的毒品有2吨啊，然后1800公斤的芬太尼，1000公斤的这个可卡因等等的这个依照黑市的价格，可以让数十万美国人成瘾嘛。你看美国一线的这个媒体 NBC，你看他就直接报道了，你看他报道什么？在中国一家高度警戒的工厂里，芬太尼正源源不绝的生产。他用源源不绝，他就直接给他做了的。对，这是他美国媒体就去报他就是这样一个状况。他说什么，在一个巨大玻璃后面，然后很多人在这个生产这个芬太尼啦，然后每一个这个杯子里面都有芬太尼这个状况，然后他们去采访是在湖北宜昌市的宜昌仁孚制药的这个总部啊，然后这个仁孚制药就说啊，我们芬太尼我们不会向美国、墨西哥出口任何东西啊，我们都不会这样的状况啊。但是问题是，美国去拍这个意思是什么？你看，果然很多芬太尼在你中国制造，那我们当然不知道未来的状况会不会跑到哪里去，我们不知道。美国完全都掌握到你的毒品是怎么搞的。你看，你不要想要骗我，不要想唬我。媒体都可以拍，所以你看这些所谓的上游的原料或者整个成品，美国都看得到。你看一个 NBC 都知道，你觉得美国的政府不知道？所以才讲，美国这次抓这个张之洞来说，就告诉你，毒枭我也要抓。那当然，诚挚来说话，就是说你这个非法集团的这个钱我也要抓。所以我在跟你讲，中美之间的这个对抗来说话，这个现在川普很知道啦，我就把你后面的那些，搞不好这后面都是高官了，我把你抓得干干净净，看你未来还敢不敢那么嚣张。郑凤，我们刚刚特别提到诚挚这件事情，我们今天已经很久没有看到这一次检警调这么大动作，全国搜捕。为什么要全国搜捕？现在原来检警调压力这么大，你今天你没这样干的话，其他国家他都已经这样干了。如果我再不找出一点什么，我再不超出一点什么，我就宰戏啊！哇，是没有错。你可以看到，今天台湾是用什么罪办？来，你看一下，它是用洗钱罪。对，可是你知道吗？洗钱罪在台湾是不能单独成立一个犯罪的哦。所以台湾一定要找到一个前置犯罪。可是我问你，所有的犯罪事实都在哪里？都在美国啊，都在美国10月8号的那个起诉书里面啊。怎么办？那台湾我跟你又没办法什么，我直接援引你的起诉书，然后来说你在我们台湾有洗钱行为，对不对？我在台湾必须要找到一个前置犯罪，我才能办你洗钱罪嘛。那怎么办？台湾的检察官有没有找到？有找到。你美国跟我讲这几间公司，我来查金流，还真的有金流，没有错。对，好，你知道吗？他这些金流我们上次刚讲9间公司。有一间叫太子不动产嘛，这个是诚挚之前成立的公司，其他8间，我跟你讲，这8间都是僵尸公司，都是空头公司，都是空，都是假的，都是假的。艺术就是这样，这些公司从国外进来，这些公司的钱到台湾之后，全部拿去买豪宅，全部拿去买那个周杰伦的旁边的房子啊，总共买了几户？11户啊。那你就说这几间公司都没有交易吗？没有，完全没有。那怎么办？我要怎么查？说我们刚刚讲洗钱一定要有个前置犯罪嘛，不能说你国外的钱进来，我就说你是违法嘛。那我们就去查啦，北检去查，确实有查到一些东西。对，你知道吗？这几间公司呢，在台湾的金流后来有流到什么呢？去聘用员工，聘用谁啊？你会很好奇对不对？聘用工程师，奇怪。
工程师跟诈欺有什么关系？我跟你讲，他就聘用工程师去写赌博网站的程式啊，所以他们就用这个去扣什么？扣说你在台湾有成立赌博罪。对，然后他又去追，发现，哎呦，你不只有赌博网站的工程师，你还有赌博网站的客服，所以台湾变成全球诈骗中心的 call center， 丢不丢脸？丢脸呐！好，然后呢？既然他已经成立了一个赌博罪，对不对？对，所以他再成立一个什么组织犯罪？因为他发现，有25个嫌疑人，所以他就用这2个罪，一个叫赌博罪，一个叫做这个组织犯罪，拿来说好，所以你这些金流都是假的，都是不法所得。所以跟大家报告，今天拘了25个人，对不对？对。但只有9个人到，这些都是低阶的干部，所以我跟大家保证，今天不会压人。但是明天传的是中高阶的啦，明天还有第2波，明天还有中高，就是说更靠近层次，帮他处理更多细节的人，没有错。甚至今天收错45亿，对，明天或许还有料，或许还会再往上加，因为刚刚志忠哥讲的这些车、这些房子，除了挂在这个公司名下，还有挂在这些干部名下，而这些干部都是比较高阶的干部，都是跟层次比较接近的人，所以明天如果检察官还大动作，我觉得应该会大动作，拘提以外还有可能声押。如果有声押的话，才代表台湾的司法真正有动作。因此我们期待台湾的这个北检还有调查局好好办，努力办，不要让台湾成为诈骗天堂。瑞哥，我们刚刚讲，川普只是一个讯号出来，全球全部都动了出来。今天台湾有这么大动作去做这件事情，因为大家为什么？川普这家伙真的是玩真的，他要干什么事情，他真的是不顾一切，真的会弄下去。你看到，光是委内瑞拉这件事情，他已经盯得非常非常久。更可怕的事情，他竟然在委内瑞拉旁边的波多黎各这个美军基地已经多少？已经40年前都没有启用，他突然启用了，他真的要完全剑指委内瑞拉了吗？千万不要惹川普不开心。那么，赵二，你还记不记得川普第一次跟习近平见面的时候，习近平在这个美国做客吃着这个号称川普嘴巴里面讲口中说世界最好吃的甜点，那个时候呢，川普突然间在习近平耳朵旁边说：“我刚刚已经发射了几十枚的这个战斧巡弋飞弹去轰炸这个等于说叙利亚。那时候叙利亚是这个习近平阿塞德政权是一手扶持的，一手这个支持的嘛。对，他就是这种人啊。到今天为止，这1个多月来，川普已经执行了15次以上，直接用空中的飞弹直接轰炸在加勒比海跟太平洋上面的所谓的运毒船，65个毒枭死亡啊。那么问题是，他这样做，他不止现在针对委内瑞拉，他连哥伦比亚都饶上他把目标，他不是只有，因为他如果目标都放在委内瑞拉，人家会说是因为委内瑞拉总统得罪你嘛，那你是不是要灭掉他这个政权呢？所以他现在站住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字，叫做理。他因为是要消灭这个所谓毒品嘛，对，毒枭嘛，我不是为了要政治上的他不是国际上这个政治上，你知道吗？川普已经执行15次用飞弹炸死这么多的毒枭啊，他一次都没有跟国会报告，你知道吗？我就直接炸了。国会报告，然后他认为他不是战争啊，战争才需要向国会报告。他们只向这个共和党的议员这个报告这个事他直接就以那么这些都是运毒船为由，要杀害这些等于说毒枭，因为毒枭那么毒害了几十万的这个相关几百万的美国国民，他用这个做理由，炸就直接炸了。对，那么他现在还进一步授权 CIA 直接在委内瑞拉里面呢，听清楚进行针对毒枭的任何行动，对，听清楚是毒枭。那因为呢，委内瑞拉总统就被川普认为是委内瑞拉最大的毒枭，所以那你那个 A 则 B，B 则 C 逻辑你听清楚了吧？因为委内瑞拉的总统委内瑞拉总统的那个就是最大的毒枭所以连总统杀了都合理你知道吗？这就是川普，不要惹他不高兴，他是玩真的为什么呢？他这样炸了以后，一开始炸了几艘的时候呢，大家还在想说，你川普会不会要炸一炸？那么就算了，没有。他调兵遣将，大家都知道波多黎各是美军的重要的这个加勒比海基地嘛。他在波多黎各呢，他把 F-35那么调过去了，他把B-1调过去了，
他把B-52调过去了，紧接而来，他把美军在这个波多黎各已经有好几十年没有这个要整理的相关的这个罗斯福路美军基地呢，重新再整理了。对，这个罗斯福路的美军基地重新整理了以后呢，它是完整的。C-17大型的运输机啊，已经把各种的军需物资全部一飞机的全部都把它运到这个罗斯福路的这个机场来了。它是玩真的，它不是跟你玩假的。连这种死神无人机，没错，全部也都到了。它的无人机先行啊，无人机，因为我如果直接啊，这个等于说我的轰炸机、战斗机什么的直接进去的话呢，太明显了。我直接死神无人机一架又一架派到这个委内瑞拉哥伦比亚的上空去啊！我有一个天大的一个借口，叫做打击毒枭，因为毒枭那把毒品要源源不断运来美国嘛，那他现在进一步连墨西哥都要管，你知道吗？所以他等于是他的手真的是南半球，我全部都要了，墨西哥也要。中南美洲，反正他要管的，他就用打击毒枭。那么连墨西哥都要管哦。那连墨西哥都要管的原因，是因为他也是派无人机。这次派无人机可能还包括攻击自杀无人机，要去杀墨西哥的这样的毒枭啊。那么对墨西哥来讲，事实上大家都知道，墨西哥是一个很漂亮的地方，但是毒枭横行不法，而且它因为紧邻着美国嘛，所以呢挖地道啦什么的过去太多了，所以这次我觉得这次川普呢抓到了一个很大的一个等于说理智。为什么？它跟中国的这个相关的海关的关税呢，也是用芬太尼毒品的管制不力，总是进口，所以它现在针对中南美洲的这些国家，听说他最近又把中南美洲一些他力挺的这个包括阿根廷的总统啊，他拨了一笔几百亿的这个美元的款项嘛，去帮助阿根廷嘛。阿根廷、秘鲁这些国家全部大家开个会，开个什么会呢？证实委内瑞拉这些国家真的长期包庇毒品，而且就是用毒品来毒害、强害美国。所以，川普这次是玩真的，只不过你不知道他要搞得多大。而且我有一个预感啊，因为呢，现在俄乌战争事实上虽然还在打，但是事实上已经没有3年半以前的那么激烈，就对了。他现在仿佛川普打算在中南美洲另开一个由美国主导，而且讲白了。是一面倒上市对下市现脆配的一个战争，他要拿这个战争，他要拿一个国家来激起，这个是川普真正幕后真正想做的事，只不过他的理由是打击毒枭这样而已。宇任，我们刚刚特别讲，现在川普已经把手，我们刚刚讲，光是惩治的事情，亚洲每个国家都接到讯号，南美洲川普也要完完全全控制住。我们会特别提到。这一次包括了赫格塞斯到了南韩之后，他特别讲一句话：驻韩美军你要有机动性。为什么？除了保护韩国之外，如果台湾出了事情，我要马上过去那里之外，今天有个让我非常 shock 的讯息，这个人是谁？韩星吕珍九，大家已经都知道他。结果还有入伍了，入伍之后才发现，原来他要入伍的单位可厉害了，是美国跟韩国的精英部队。这个部队的训练。这个部队的这个扎实，比我们想的还要难的。先前呢，韩国还特别呛说台湾都是草莓兵了。坦白讲，我看了非常不以为然，但呢，又看到了我们所谓的伞兵的新闻。这时候你在对照韩星的时候呢，确实是令人汗颜。为什么？因为这个吕珍九在韩国里面他也算是大红大紫的一个韩星，对，特别是他演过呢非常多戏，包括呢跟 IU 的对手戏，有没有看到？就是这张照片以及他是从小演到大。换言之呢，他是扎扎实实在演艺圈里面混很久的人。结果没有想到呢，他服役的单位不是一般的随随便便。你以为什么我们讲的举光原地？你以为说什么演艺队、义工队？都不是，叫做 Katyusha。这个 Katyusha 是什么呢？就是美国跟韩国2个呢联合冲在一起的这个相关的编制，而且感觉很厉害耶。对，是由美军管制。它是因为美国的兵不足，所以呢才部分的由韩国的人呢来去加入，而且加入还要考试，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但它是由麦克阿瑟跟过去的韩国总统李承晚共同所创立出来的一个特殊性的部队，它叫做美国第8集团军，甚至是你知道它特别是什么吗？它全部身体上上下下，包括它的军帽，包括它的军服，包括它的配件，都是美规，也就是跟美军一模一样。只不过唯一不同的在于说，它的臂徽是大韩民国的国旗，换言之是美国的是
美国的体制、美国的血统，但是是挂上韩国的徽章。所以你知道吗？最近美国跟韩国他们的相关的军事演练哦，是已经紧密到一个地步，甚至连我们讲 HEXES 都特别到了我们讲的板门，也就是38度线这个地方。去现场呢莅临指挥，而且呢跟南韩的我们讲的国防部长哦，南韩的这个相关重要的官员去讨论到说美军的未来的相关的部署。那只有一个标的，只有一个重点在于什么？要去转移到日本以及关岛，然后来协防台湾。换言之，我们大家现在可以预期的是，搞不好珍九未来有机会了，他相关的任务就跟台湾有关，要来帮助台湾。但你知道吗？为什么我刚才说他是从小演到大？因为8岁的时候，他其实就已经走红了。他原本长得，我们刚刚看到那一张这么帅，结果他8岁就开始演戏了。对，他演一部叫做《悲伤电影》哦，演一个小儿子。那大家也知道嘛，童星最催泪，所以他那个时候呢，就是让他觉得说，哇，小朋友然后演技怎么这么好？那后来呢，包括演一些什么《拥抱太阳的月亮》啊，以及我刚才讲到跟 IU 这个合体的哦，这个我们讲的类似什么饭店的啊，类似这几部戏之后呢，他因此而爆红，所以他早就已经非常红。所以你对比一下哈，这是在2022年的那时候，他演一部叫做《尽力吃用力爱》。那个时候他就已经长大成人，从小演到大。但是呢，更让人家特别是什么呢？因为这个珍九哦，他大概身高176，体重大概67，跟赵和差不多。他呢，最主要的是你可以看到，这是他在剧里面被侧拍到的时候的一个画面。那被侧拍的画面是什么呢？就我们讲腾巴铁料，大家说哇，怎么这么壮？这个跟我也差太多了，人家多壮啊！我会被粉丝骂啦。对，我跟你开玩笑，你还当真啊？所以你看吗？他就全身上下全部都是肌肉。然后他如果说珍九啊，你是特别去练的吗？因为他就是国民弟弟嘛，就说弟弟怎么会练得这么壮？他说没有啊，我就天生就是这样子哦，就是我天生就长肌肉啊，就我们讲都不用特别练。所以他说最近我是有特别练，然后让身体变壮。但大家为什么要去讲这个呢？因为就发现说他以前对于这种体能的特别在行，那加入这个部队，感觉就是我们讲的刚刚好。你这个腹肌就是他的，腹肌也太强了吧，真的就是他8块哦，没有特别冰块的腹肌耶。对，天哪！看到之后我都想到说，我们讲喝杯饮料压惊了。那你就像这个第8集团军他做什么呢？我们直接给你看到他的训练项目，你就知道为什么珍九很适合。第一个，他有所谓的翻越障碍赛，对啊，再来呢，他必须要有所谓的攀爬训练。换言之，它是属于3D 立体作战的。那除此之外呢，它需要所谓的资讯作战，也就是说你要了解到现在包括无人机啊，包括有一些地形地貌，甚至闪躲陷阱。最让我震惊的是这个，它还要3区跳伞。但各位我们没讲完，这只是其中一部分哦。对，你知道进入到里面，第一个你多益要780分。所以第一关就把很多英文不好的人，因为你必须要跟美军一起来训练，因为你就是在美军，对哦，你基本上就是以美国第8军团为主体。再来呢，他都说竞争率大概1比20，里面会刷掉很多人。那每年呢，大概有1800个我们讲的美国的士兵哦，配合这个韩国的士兵哦，会被调度到这个所谓的韩美联合师里面去。但是你知道吗？他其实有一个学长，我觉得他现在可以打电话问问他，是我们讲一个叫做 Day6，也就是南韩的一个乐团。那你先看他这一张照片，你跟我讲说你对他的印象是什么？因为印象是哇，瘦瘦的。哇，这个真的是，然后又高挑，感觉呢像是一个花美男，对不对？哦，他是在2021年入伍的。来入伍完之后，你看好像草嘎变哪喏，哇哦，变这个。你看到这边是胸肌，这个胸肌，这个军服要炸掉了，这不简单的。不，你看到这个你就直接哇，好可爱，好阴柔的一个小弟弟。看到这个叫做哥的胸膛给你靠，好不好？这个兄弟炸撞成这样子，然后呢比例完全变得很匀称。而且你知道吗？他入伍之后，韩国人就是这样，他来的是被抬，他不是说跟你进去哦，我们讲的跑龙套而已，他参加这个叫做最佳战士大赛。你看哦，这个眼神，来我们看到这个眼神，笑容有没有？来我们看到这个感觉是这种很和善的眼神，然后呢，结果你看到这个很严肃，这个有杀气的。不，我来这样形容好了哈。原本刚才赵和讲这个哈，这个叫做我们讲的阴柔，非常的妩媚哈。你看到他的时候呢，你会被他诱惑，但这个眼神呢是荷尔蒙大喷发，你看到他会被他的荷尔蒙给淹死。因为你仔细看哦，他包括赛前的训练哦，在那边伏地挺身啊，甚至是重训，看看这个胸肌，看看这个手臂。看看这个胸肌，看看这个手臂，惊死人！你有没有看到这个三角肌、那个二头肌、那个胸大肌、那个阔背肌，就这个画面。那个秋骨哦，高他小腿差不多抽啊。你看，我看多重，你看他拉多重，他就这样一个一个这样，我们讲了引体向上这个姿势拉。而且你知道吗？这个最佳战士大赛不是韩国自己在玩的哦。这是所有第8军团美国士兵要比的哦，对，是美国士兵要比的哦，要比枪械，要比跑步，要比障碍赛，甚至还有什么水下运动。所以你可以看到哦，他们不是说脱光光哦，穿着军服，你知道吗？那个阻力会有多大？
就在水下里面比所谓的生存竞赛，还有甚至野外训练跟搜救，而且还要考所谓的媒体采访。所以你知道吗？这些项目都训练完之后，他得了第5名，他前5名呢。他在美国人里面，我们都知道美国佬很大只嘛，他是第5名，结果前面的都是美国人，对啊，没有一个韩国人的，代表他打败，他是史上第一个韩国人啊，第一个我们讲的韩国跟美国这个编制的这个军种里面有办法去参与到这个的啊。你看训练完之后，他变成是阔背肌是这样，所以你知道在他粉丝心目中是什么吗？原本他粉丝心目中哦，他是一只很可爱的泰迪熊，结果没想到训练完之后呢，下面他的下半身竟然变成如此巨大。变成巨，所以你知道吗？退伍前后之后，他的风格差异也差很大。本来退伍前就是我们刚才讲到的瘦瘦的，然后身板很窄啊，就是这种花美男系列。结果退伍完之后呢，感觉都可以去代言 CK 了啊，整个人就变成一个壮汉。所以宇轩他完全变了一个人。你刚刚说跟这个最佳的战士比赛是有关系，这一张我们特别截出来，是美国的第8军团，还特别贴了他哦。贴了他之后，他去证明他真的是一个汉子，他真的是韩国的第1人，对啊，他是有认证的，对啊，而且还说你看啊 ，result are in， 就是说结果出来了 ，check out， 就是说呢，他是我们讲的2022年哦第8军团里面最佳战士，而且是小队里面的竞赛里面的成员，然后所以你知道吗？对于韩国人来讲哦，去到军队洗礼哦，是人生的一必经过程。那你如果去呢，玩扎扎实实的去训练，搞不好对你的演艺生涯呢是开创一条新路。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